没有看到猫呢。在里面呢、啊。在哪里看很多猫？对呀、好像是在后面啊，看一下。这边人喜欢猫。这边是好像矿煤啊，矿煤。都比较糊的嘞，这边哎，那边哪里？没有糊都没有的。哦，没有的很糊的。有。还有厕所嘞喂，还有厕所哎。哇哦，那么好 ，KL 都没，新加坡没有。因为它是走长途的。它比 MRT 好 ，MRT 很潮哎。你要都更好，正好是走电的，这个是好像是走油还是什么？它是。我可以在这里的嘞，这种火车。没有人看票啊，就是你这样偷进去哦，没有人知道啊，没有查票点。没有人知道查票点。对呀。这边的安哥。你下去的时候要过的嘛？过什么？这个用一日票，不是用悠游卡。哦。啊。然后有些人没有买票，玩这样东西啊。对哦，吃票啊，是。没有，那可能会有查票的。对呀。没有人查票的。没有遇到吗？小区的。把猫两只猫，放猫是狗。去那边玩很好玩的嘞，下去哦。对呀。来抓那些看有没有虾啊。可以了，放一下，然后。不可以下去耶。那个大水了，你就跑不掉。以前我们乡下，我们就很喜欢下去抓虾的，有虾在石头里面，这个比较深嘛。好好钓的。没有吃素的咯，特殊是吃素。对，没有，他没有看到啊，怎么吃？看到就吃咯，没有就没有吃素。民宿的早餐本来就是素的呀。如果看到是半天就好了。啊，就这样的，这些很好玩的，但是很滑的。你看那龙沟很多石头，会拿掉。这边是什么站？好像是三宝岭。有人下去在那边。哪里？动来动去的，自动可以吃。这边开门呢，这边开门。我们也是回家。不是，